今日穿搭分享。今日份的主要的颜色是灰色、白色、蓝色加银色。虽然大家听起来可能颜色会有点多，但其实这个是那个小香外套上面的颜色，只是说我在搭配上是加了一点点牛仔。因为今年其实所有的风向都是往银色走，你知道这个包哦，我是6年前买的，然后到现在发现这个颜色不起来了。就是今年其实整体的风向是会往银色走，因为银色的表现是会有点酷，但是有点点冷。因为我是个天秤座，我就希望我自己的性格不是单一的，而是可能有一点点小纠结在里面。这一身坦白说，其实像这种比较浅色系的小香风再加银扣的话，它其实是让老气的单品有一点年轻的感觉。你看它这上面整个细节都是用的这种黑的、灰的、然后白的不同颜色的相间过渡，做的是一个十字纹。那我是希望我这一身穿出有一点活力跟女人味的感觉，所以一般小香风我其实习惯性都是搭牛仔。然后这一身其实我搭的是一个从腰头往上都是横口的牛仔。去年我可能会穿高跟鞋，但我今年不穿了，我就想要自己有一点点松的状态下来。然后在细节上穿了一个比我之前的那个宫廷感更足一点的衬衫在里面，你会发现它的整个袖笼比一般的那种宫廷袖再夸张一点点。那因为我穿了一个牛仔裤嘛，所以我就在细节上就搭了一个蓝色的手表。那我今天戴的这个是一个十字纹加宝蓝色的一个表带，色度会比牛仔稍微再深一点点啦，但没关系，我只要细节跟它呼应住就行。金属的配色就是银色，那这个银色是为了呼应我的纽扣，所以我的表带上面就是银色的锁边，然后跟我的耳环可以做同样的颜色。我觉得这一身很神奇的是，它的穿着的感觉跟表现的状态是没有任何年龄阶段不能穿的感觉，但一定是走的是那种有一点点贵气的路线。